不然今天换星座就都爱爬爬照。拍完以后我记得大家都很开心很轻松。在中国发展的小天一直是狗仔妹的最爱，记得狗仔妹四月巧遇小天在这里加映，五月看到他起重机加油，六月才没几天又收到爆料说小天搬新家喽。读者透露新家离旧家约500公尺，房中报价8600万，而且是一栋双拼宅邸。狗仔妹近距离观察，一边是车库停了小天的 BMW 和3台重机，一边则是工作室外加摄影机，里面没什么家具内，感觉刚装潢好，还有亲友在场整理。然后主角小天却骑着欧多外出门，咻一下就消失在狗仔妹的眼前了。这一次他的经纪人表示，那是小天买给家人住的房子，他不住在那里。至于是否花了8000多万元买房呢，还有现场家人的身份，嘘，都是秘密。娱乐动新闻，小天好帅哦，不倒。苹果欢庆15周年，送你100元 C 的礼券，再抽10万现金大奖，还有2018世足冠军赛门票，现在就下载台湾苹果日报 APP。